在一个温馨的家中，住着一个叫小妮的可爱小女孩。小妮是一个非常好奇的孩子，对于家里的每一个角落都充满了探索的兴趣。有一天，小妮的妈妈打开了冰箱，拿出了一个大大的水果沙拉盒，盒子里装满了五颜六色的水果，看起来非常美味。小妮马上被吸引住了，她好奇地问妈妈：妈妈，这是什么呀？好好吃的样子。妈妈笑着解释说，这是水果沙拉，里面有苹果、香蕉、草莓和葡萄等水果，是一个健康又美味的零食。小妮兴奋地点点头，她忍不住伸出小手，想要碰碰看这个水果沙拉。妈妈看着她的好奇心，笑着说，小妮，你可以先洗一下手，然后再摸摸看。小妮听从了妈妈的话，乖乖地去洗了手，然后小心翼翼地用手指轻轻地碰了一下水果沙拉盒子的边缘。她感觉到盒子很凉，但是又不敢碰得太多，生怕弄脏了。过了一会儿，小妮突然看到了一个有趣的地方，冰箱后面。她注意到冰箱后面的角落有些脏脏的，似乎有一些灰尘和纸屑。小妮好奇地弯下腰，想要更仔细地看一看。她轻轻地探出小脑袋，看着冰箱后面的脏脏角落，心里充满了好奇。她想，如果能够进去看看，或许能够发现更多有趣的事情呢。小妮小心翼翼地爬进了冰箱后面，她发现那里的空间比她想象中还要大。她四处张望，发现了一些被吹进来的细小纸屑，还有一些看起来像是小玩具的东西。就在这时，妈妈走了过来，发现小妮不见了。她急忙四处寻找，最终发现了小妮藏在冰箱后面的角落。妈妈蹲下来，笑着对小妮说，小宝贝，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小妮有些尴尬地笑了笑，她解释说，妈妈，我看到这里有一些脏脏的，想要进来看看。妈妈搂着小妮，轻轻地说，宝贝，这里确实有些脏，我们以后会定期清理的，但是你要知道，有些地方不是我们可以随便进去的，因为可能会有一些危险。下次如果想知道更多有趣的事情，可以问问妈妈或者爸爸，我们可以一起去探索安全的地方。小妮点点头，她明白了妈妈的话。妈妈帮她拂去身上的灰尘，然后带着她回到了客厅。小妮坐在沙发上，打开了水果沙拉盒子，开始享受起了健康又美味的零食。吃完水果沙拉，小妮趴在沙发上，感觉有些困了。妈妈抱着她，轻轻地唱起了摇篮曲。小妮闭上眼睛，一点一点地进入了梦乡。她梦到了一个充满奇妙冒险的世界，而这次她会更加小心，保护好自己。就这样，小妮安心地进入了梦境，她的微笑一直陪伴着她，直到她迎来了一个美好的新一天。喜欢我们的故事，记得按赞、订阅了，开启小铃铛哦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